家常版小炒猪肝，猪肝鲜嫩入味，咸香辣爽，特别的开胃下饭。10块钱的猪肝改刀后切成薄片，然后加食盐、清水浸泡几分钟后抓洗出血水，捞起沥干，再加料酒、食盐、白胡椒粉抓匀入味，最后加玉米淀粉抓匀锁住水分，腌制10分钟。再调一个料汁：1勺料酒、1勺生抽、1勺陈醋以及蚝油、胡椒粉、食盐、白糖1小勺淀粉，搅匀化开。家用煤气灶火候温度不够，所以先把猪肝划一下。下入猪肝后迅速划散，待猪肝变色，马上离火捞起备用。重新热锅，下入泡椒、姜蒜、小米辣，炒出香味，再加1勺老干妈、青椒，炒香后倒入猪肝，用最大火翻炒均匀，再倒入料汁，迅速翻炒10秒，然后下入青蒜苗，大火炒至蒜香味后即可起锅装盘。猪肝鲜嫩入味，吃起来不腥，喜欢的可以试一试。